地和其中所充满的，世界和住在其间的，都属耶和华。他把地建立在海上，安定在大水之上。谁能登耶和华的山呢？谁能站在他的圣所？就是守节清心，不向虚妄起誓，不怀诡诈的人。他必蒙耶和华赐福，又蒙救他的耶和华使他诚意。这是寻求耶和华的族类，是寻求里面的雅各。众城门啊，你们要抬起头来，永远的门户你们要举起，那荣耀的王要进来。荣耀的王是谁呢？就是有力有能的耶和华，在战场上他有能的耶和华。众城门啊，你们要抬起头来，永远的门户你们要把头抬起，那荣耀的王将要进来。荣耀的王是谁呢？万军之耶和华，他是荣耀的王。我们如果方便的话，你啊，请起立，我们一起来啊唱献殿歌。我们要把这个殿献给我们的耶和华，因为他是大能的君王，他帮助我们成就了这个啊过堂的事工。我们知道这是他的，我们要把这个堂全然的献在他的面前。是值得我们把一切献上。他把他自己的爱子给了我们，除了这个以外，他把我们每一天所需要的都赐给我们。我相信我们每一天都在享受他一切的赐福，我们所摆上的是非常非常的微小。他这样做的目的是要我们能够改变，他这样做的目的不要我们还在老我的生命的里面，不要在我们啊原地踏步，还有很多很多啊在神的啊羊圈以外的，上帝要差遣我们去把它带回来，来归向他。所以神能够改变，
能够改变你我，也能够改变那一些上帝要我们去改变的人。所以我们下面一首是我们的教会里面很喜欢唱的一首诗歌，因为来到这个教会的人都是希望神改变我们的一个人，而且我们也希望我们改变之后，上帝能够差遣我们出去也改变别人。我们来唱他能改变。让我们同心敬拜创造天地的主，让我们齐声颂扬全能的神，用大信心来赞美主的慈爱。改变，他改变了你了吗？我相信我们在唱这首诗歌的时候，我们不是希望别人改变，我们希望神来改变我们。当我们改变了，神才能够借着我们去改变别人。这里他说，我们的神是可以让水变成酒的，这样的一位神，他能够让我们在他的面前成为一个新造的人。你羡慕吗？那么用这样一个羡慕的心，我们一边唱一边向神说，主啊，你改变我，你改变我。如果上帝的改变不在我们身上的话，我相信我们有一个堂又怎样呢？我们在神面前，我们把这个堂奉献在神面前又怎样呢？因为在里面有没有一批奉献给上帝愿意被上帝改变的人，我相信这才是神所寻求的。我们再唱一遍，我们用愿意被神改变的心，我们来唱这首诗歌。他能改变，预备，来。让我们同心敬拜创造天地的主，让我们齐声颂扬全能的神，用大信心赞美主的慈爱长存，他有一子，他有拯救四方被掳的人，他能改变改变是谁变拯救，他能改变改变化不为更迭。全能的
我们要请两位的牧师传道来读以斯拉记六章十三到十八节。我们先请赵鹏传道读中文的，请沈保罗传道读英文的。I'd like to have a pastor, Zhao Peng, read in Chinese and Po Xian read in English. Isla-ji, 六章十三到十八节。以斯拉记六章十三到十八节。于是河西总督达乃和示他波斯乃并他们的同党，因大流士王所发的命令就急速遵行。犹大长老因先知哈该和义多的孙子撒加利亚所说劝勉的话，就建造这殿，凡事亨通。他们遵着以色列神的命令和波斯王居鲁士、大流士、亚达约西的旨意建造完毕。大流士王第六年亚达月初三日，这殿修成了。以色列的祭司和利未人并其余被掳归回的人都欢欢喜喜地行奉献神殿的礼。行奉献神殿的礼，就献公牛100只，公绵羊200只，绵羊羔400只，又照以色列支派的数目献公山羊12只，为以色列众人做赎罪祭。切派祭司和利未人按着班次在耶路撒冷侍奉神，是照摩西律法书上所写的。这是上帝的话语。I'm going to be reading from the New King James Version. Okay. Then, because of the decree King Darius has sent, Tattenai, governor of Trans-Euphrates, and Shazar-Bozenai and their associates carried it out with diligence. So the elders of the Jews continued to build and prosper under the preaching of Haggai, the prophet, and Zechariah, a descendant of Edo. They finished building the temple according to the command of God of Israel and the decrees of Cyrus, Darius, and Artaxerxes, kings of Persia. The temple was completed on the third day of the month Adar in the sixth year of the reign of King Darius. Then the people of Israel, the priests, the Levites, and the rest of the exiles celebrated the dedication of the house of God with joy. For the dedication of this house of God, they offered 100 bulls, 200 rams, 400 male lambs, and as a sin offering for all Israel, 12 male goats, one for each of the tribes of Israel. And they installed the priests in their divisions and the Levites in their groups for the service of God at Jerusalem, according to what is written in the book of Moses.刚刚读了圣经里面有一个日期，虽然那个日期是已经 很古远的日期，但是那个日期就是今天11月23号2017年的感恩节，我们在上帝面前把神所赐给我们的殿献在他的面前。最重要的，我们在我们的成绩单上面我们有一个献堂的金句，大家如果注意看在这里，就是我们要欢欢喜喜的行奉献神殿的礼，所以今天是个欢喜快乐的日子，啊，我们献上什么东西都是其次，最重要是以欢喜快乐心来献在上帝面前。所以我们今天呢，我们后面有个奉献箱，我们不是要强迫大家奉献，但是我们如果你有感动啊，你在你的座位前面有信封，有笔啊，你可以用那个信封，然后把你的奉献投在后面的奉献箱。
好，那我们呢，接下来是祷告的时间，我们请苏牧师跟黄牧师来为我们用中文跟英文来祷告，请。我们同心低头祷告。我们所侍奉的神，我们的救主耶稣基督，我们感谢你，圣灵，我们感谢你带领我们弟兄姐妹在不同的地方今天聚在一起来感谢主、赞美主。主啊，我们为恩顺基督教会感恩，因为我们过去看见你怎么带领这个教会在这里建立起来，你带领他们构团的事情，你把这个地方赐给他们，让他们可以在这里服侍你。我们感谢主。主要我们知道神你爱我们，也盼望我们在世上可以荣耀你。主要我们感谢你，让耶稣基督趁机的买赎教会，让教会在地上荣耀你。主要我们为这个教会感谢你，因为你在这里建立一个爱你的教会，信靠你的教会，他们愿意聚在一起来服侍你、荣耀你。主要我们为他们祝福，求主帮助他们、使用他们、接近他们，让他们在这个地方荣耀你，在教会里面彼此相爱，在教会爱面荣神益人。主啊，我们愿意遵从你的吩咐，求主将得够的人数天天的加给他们，让他们在教会里爱都荣耀你，经历你与他们同在的奇妙的恩典复兴。我们感谢主，让这个教会的中心再一次在今天想起来，让附近的人知道这里有一个教会正在开启。主要我们愿意你在附近所有可以接触到的华人当中你让他们经过的时候都发现这个教会然后到这里来接触一下可以看见你在这个教会里面所做的事情，你改变生命，你吸附他们，让人可以进来就发现你在这里，让我们发现神的恩典就透过这个教会能够成为每个人的祝福。主啊，我们愿荣耀归给你，愿你吸附我们帮助我们更能经历你的恩典。我们祷告奉耶稣基督圣名，阿们。Pastor So and I, where we serve at the Church Living Grace, a sister church to the Faithfulness Church. And it's a tremendous joy that we came here to witness God's blessing given to the Faithfulness Church. And we truly believe that by blessing you of this church is only the beginning of a great plan that he has upon this congregation. And on this very special day, Thanksgiving Day, I think it's very significant that we come before him and give thanks to him. So join me in prayer, please. Gracious Lord and loving Father, we come before you and give you thanks and praise for being a wonderful and awesome and faithful God. Lord, we marvel at the way that you have answered the prayers offered to you by the congregation of Faithfulness Church, our fellow servants of yours, by blessing them with this wonderful place and facilities, Lord. Lord, indeed, I just read the journey that they just came through to purchasing this place, Lord. Your thoughts are certainly not our thoughts, and your ways are much, much higher than ours, because you are the amazing God. We are so thankful and joyful that we can serve a Lord like you. As a community of faith and servants of yours, Lord, we come before you and ask for your continued blessings and presence unto
the Faithfulness Church and their meeting place here, Lord. Lord, we fully realize that your awesome presence cannot be contained even by the heavens and earth, but still, Lord, our almighty and eternal God, please, we pray that you're going to have your glory dwell in this place, which is dedicated in your name, and to bless this congregation as they continue their faithful service to you. Bless this place, O Lord, so that it will be a house of worship and prayers. By dedicating this church and the surrounding premises and facilities in your name, Lord, it is the vow this congregation has made and the desire to have in you that, Lord, you will consecrate this place for your glory and nothing else. May you bless this place and this congregation that as they enter your house, as they meet, they'll come here with clean hands and pure hearts. They'll seek no one else and nothing else but your presence and your glory. And they will worship you in spirit and truth. And Lord, bless this place so that it will become a house of blessings and grace. Let this place be where your presence can be seen and your amazing grace will be experienced and practiced, just like the praise that we just sang. Lord, your transformation, your transforming grace is going to continue to change people. Shower this place and this congregation of Faithfulness Church with all sorts of blessings. Fill their hearts with peace and joy as they serve you faithfully and protect them with unity, Lord. Fill their heart with grace so that they can, as they eager to serve you and witness for you, Lord. Empower this congregation, Lord, so that they may fully use this building and these facilities to further the kingdom by making disciples. Oh, Lord, you bless them with such a huge place. Fill this house with worshipers of yours. May all the glory be to you. We pray in the name of your Son, Jesus Christ, as Lord. Amen.接下来我们恩信的诗班，我们弟兄姐妹很不容易的，我们聚在一起，他们为我们练习的一首非常好的诗歌，要呈现给大家，我们请他们预备好了，我们就把时间交给他们。Bye.
感觉到我的脸上非常的紧张啊，因为我们是很小的教会，我们很少看到这么大的阵仗啊。啊，我们的弟兄姐妹呢，啊，为了今天啊做足了准备啊，虽然我们还是啊很有限，但是愿神来悦纳，愿神来成就。我相信你们带来的祝福也是神所喜悦的。我们接下来的时间啊，我们要给啊任俊牧师，他要跟我们讲见证。讲啊，一个建堂的见证。大家好，真是欢喜快乐哈！首先恭喜恩信教会的弟兄姐妹，你们这个构堂带来这么大的福气，也让我们来分享。我想到八月初的时候，我们有几位牧师哈。我们有一个牧师的团契还在这个位置来为这个教会祷告和祝福，没想到才几个月时间过去，神就成就了这样的大事，非常的感恩，非常的感恩。我记得恩信教会是在2010年的9/11那一天，有没有在那个库房的那边献堂，还请了萧保罗牧师来正道。你看才过去7年的时间哈。而且2015年6月15日是你们的独立纪念日，2年以前从母堂从主恩堂这边独立出来，才经过2年多的时间，神就赐给你们这么一间美好的教堂哈。今天在这个圣诞节的时候来献堂也特别有意义，因为献上我们对神的感恩。而且我知道你们有一些是餐馆工作的，餐馆工作的弟兄姐妹呢，一年如果有放假一天的话，就是感恩节，啊，这个感谢主给陈牧师这个智慧哈，非常荣幸和喜悦能够来分享这个的福气，我们知道呢，这个我们什这个巴拿巴牧者团契啊，这些牧师们呢、啊，就是彼此鼓励、彼此建造、彼此帮助、彼此的打气哈，同奔这个天路，非常的感谢神，非常的感谢神，我们的教会哈。西明牧师叫我分享，我们这个是新泽西的历史教会在 Livingston， 最近也才够了一个堂啊，够了一个堂呢，这个中间呢、啊、那个困难、那个挑战啊、那个挣扎，实在是不足为外人道也啊。那我看到好像我们两位长老也在这边，等一下我们吃茶点的时间，也可以你可以向他们请教一下啊。这个建堂或者构堂这个过程中呢，有很多的困难，甚至挣扎。甚至很大的挑战，但是呢，我们都靠着神的恩典呢、啊，一一的度过哈、哦。我们经历了神的大能，我看见你们买了这个6亩地，对不对？才花了19万，哎呀，非常的羡慕你们。我们那边呢、啊、是4亩地，但是我们花了600万，所以当时我们中文堂成人的聚会呢，只有130个人，所以要有600万的这个的价格，我们都是实际上。开始这个事情的时候，事实上呢，心理上也是没有底的，2月份的时候呢，我们就知道有这个的机会啊，在我们那边有这个的机会，但是 Livingston 地价也比较贵，大家也知道，但是这个600万呢，对我们是一个蛮大的重担，平均我们算了一下呢，这个一个的每一个的夫妻啊，要支付这个8万块，一个成人大人呢，成人要4万。那你夫妻两个人就要8万，在7年的时间要奉献8万，而且是在你平常的11奉献正常奉献之外的哦。当然我们没有考虑到说有了会堂神会把更多的人加给我们，我们先没有这样考虑哈，就是每个人的担子是很沉重的。
但是呢，后来呢，靠着弟兄姐妹们，我们发动了两个礼拜的祷告禁食练，两个礼拜，弟兄姐妹呢，鼓动弟兄姐妹来祷告，来禁食，为了教会决定要不要购堂这个事情呢，来一起同心来仰望神。经过这个两个礼拜的祷告和禁食啊，还有同工们的策划啦、询价啦，哈，去计划啦、安排，这个事情呢，我们呢、用原来的一些的建堂基金，再加上我们弟兄姐妹的奉献，加上我们弟兄姐妹呢也借钱给教会，我们再加上我们母堂啊，我看到我们母堂的几个教会这个教会的领袖在这边，通过母堂呢无息贷款给我们一部分的这个钱。我们就这样的七拼八凑呢，终于哈、就把这个堂买下来了，这个是600万，在八月十一号就交屋，2月份知道这个消息，那8月份就交屋，有半年的时间啊，就拿下这一个的教堂，真是神的大能和恩典啊！这个中间呢，要提醒弟兄姐妹哈一些勉励的话，神呢、给我们这么大的福气，但是恶者呢，他也不会放过的。看到这么一个美好的教堂给我们，他不高兴了，他要会做各样的事情。所以很多的教会在购堂、在建堂、在扩堂的中间呢，要经历那个属灵生命的淬炼和长大，这个都是一样的。不光是对恩馨教会，对天下任何一个教会都是这样的。在神很大的一个祝福的面前呢，恶者会做一些搅扰的工作啊，但是不要怕，靠着神我们能够得胜啊。这也是我今天这个分享的这个的题目，就是往下扎根，向上结果。用这个简短的圣经的话语呢，来勉励恩信教会的弟兄姐妹哈。往下扎根呢，往几个方面扎根呢？第一，在圣经的话语上扎根。119篇105节讲到，你的话语是我脚前的灯，是我路上的光。所以这个教会呢，这个讲台呢，要建立在神话语的坚固的这个磐石的上面。哦，我们的陈牧师很好的，对这个神学就很有精专的哈。他不但在这边牧养教会，大家还知道他还在神学院的里面来教导这些的神学生。哦，真是桃李满天下。所以这个教会呢，要在神话语上来扎根，好像一棵树啊，它扎在这个溪水旁。它能够从那个溪水里面吸取水分和养分，所以到时候的按时结果子，叶子也不枯干，凡他所做的尽都顺利。这是第一，要在神话语的上面来扎根。第二呢，要扎根于圣灵的引导，圣灵给我们的引导我们要紧紧的抓住。在约翰福音16章13节那边讲到，圣灵会带领我们进入真理啊。如果圣灵给我们感动，母堂啊，来在这边来建这个来植堂，我们顺着圣灵的感动就扎根在圣灵的引导上。如果神带领我们做这个餐馆的施工啊，这是我们看见是神的带领，圣灵的带领，我们就扎根在圣灵的引导的上面啊。如果呢，神要带领我们做家庭的施工，我们就要扎根在圣灵的引导的上面。第三呢，要扎根在圣徒相交的上面。圣徒相交在约翰一书的1章3节那边讲到，我们彼此相交，实际上呢，我们是跟圣父和圣子来相交啊。建堂之后了，购堂之后了，都会有很多的意见啊。据说有一些教会是这个地毯是红颜色是蓝颜色的，都有各种各样的意见，这其实也是正常的啊。神造我们有不同的个性，不同的看见，这也是正常的啊。在这个建堂这么大的一个福气之后呢，有一些恶者的搅扰，这个呢我们要提醒要知道啊。靠着圣徒彼此真正的相交，如果呢有谁在不对的光景的里面，我们用爱心来诚实的挽回他，站在破口来为他祷告，为他守望，这是圣徒彼此的相交啊。我们的陈牧师做得很好的，你看今天高朋满座哈，甚至有人要站的，外面的停车位非常的困难哈。我相信从这里经过的路人会觉得说，这一件什么重大的事情在这里发生啊？那么多的嘉宾穿戴整齐啊，哇，鱼贯而入啊，也真的来得晚的没有地方停车啊。
陈牧师呢，跟我们这几位的周围的这些教会的牧师也有非常好的彼此相交的关系。他带领这个巴拿巴牧者的团契，彼此的定期的祷告，定期的守望，定期的来彼此的帮补哈。相信你的学生，还有甚至在中国大陆你兼顾的那些的教会那些弟兄姐妹，也在这个时候为我们守望，为我们祷告。你们走这个天路不是孤单的啊，我们陪着你们一起走。你看母堂的弟兄姐妹同工们来这里，还有其他这些 Daughter Church 这些同工们都在这里，就是一个圣徒相交的明证。所以第一要往下扎根，扎根在圣经的话语上面，扎根在圣灵的引导的上面，扎根在圣徒真实的相交的上面。唯有向下扎根啊，往下扎根才能向上结果，结三种的果子哈。第一，鼓励你们呢，结这个福音的果子。在约翰福音十五章十六节那边讲到，神拣选我们，分派我们去结果子。神拣选的恩信教会，在这个地方建立这样子的教会。神拣选了你们牧者，神拣选了你们，拣选你们的同工，你们不要辱没这个的使命。在一个的城的里面，有许多属主的人，你们要从他们从这个万民当中呢，把他们招出来，这是神给你们的使命，所以你们要结这个福音的果子，这是第一个的果子哈。约翰福音十五章十六节讲到，分派我们，拣选我们，分派去结果子。第二个的果子，鼓励大家呢，在善事上结果子，在善事上结果子，在哥罗西书一章十节那边讲到。神盼望我们在一切的善事上都要结果子。我们华人教会呢，常常会顾到华人的需要，这当然是我们天经地义的，非常好的。不但呢，在华人的社区里面要结善果，也要在美国人这个社区的里面来结善果。当人们看见我们恩信教会弟兄姐妹的好行为，就会归荣耀给我们的神，而且会把得救的人数天天加给我们。第三个的果子就是圣灵的果子哈，在加拉太书五章二十二节二十三节那边讲到，仁爱喜乐和平忍耐恩慈良善信实温柔节制。弟兄姐妹，在这个生命的成长的里面，要长大成熟，配得神所给我们这么美好的教堂，这么美好的境地哈。我开车路过这边，哇，一边开车一边就为你们感谢神，这个地方多么适合居住的地方啊！哈、哦，你看我们越往东边走是越拥挤的，哈、哦，地价越贵的。相信呢，神把华人往西进，福音也会往西进，教会也会往西进。估计你们这边的地价哈，二十年以后会翻倍的。哎，真是这样，真是这样。鼓励你们呢，在生命的果子上结这个圣灵的果子。能够跟我们所恩召的这个的福气能够相称，所以我今天鼓励恩信教会的弟兄姐妹往下扎根，扎根在圣经的话语上，扎根在圣灵的引导上，扎根在圣徒真实的彼此相交的上面，才能够往上结果子，结福音的果子，结善事的果子，结圣灵的果子。所以你们就好像一棵树栽在溪水旁啊，日子炎热他也不惧怕啊，按时候结果子，叶子也不枯干。祝你们凡事顺利，谢谢。接下来是我们今天的非常特别的一个节目，就是我们教会的这个主日学的学生跟老师他们要一起来献诗那我们要把时间交给他们，请他们到前面来，请他们到前面来。那我们的主日学的学生很少但是呢神呢恩待我们让我们看到他们都长大，所以我们的儿童越来越少，我们的青少年越来越多所以我们很需要青少年的同工也为我们来祷告。好，我们把时间交给他们。
再给他们鼓励一次哈！他们不是只有唱，他们还带自己的诗情。所以我们教会缺少诗情的这件事情，大概在五年后应该可以解决。好，那我们接下来就要请张忠和牧师给我们今天的信息。他的信息是神所喜悦的教会。我们请张牧师。今天是感恩节，又是恩信基督教会的献堂的感恩礼拜，上帝又给我们这么美好的天气啊，我们真是感谢赞美主啊。在这里也恭喜恩信基督教会的每一位弟兄姐妹。那教会非常非常的重要，在旧约的时候，我们看到上帝要挪亚去造了一个方舟，请问这个方舟预表什么？这方舟就预表了教会，凡是进入到方舟里面的都得救。所以盼望弟兄姊妹们，教会今天就是神的国在地上的一个代表，因此呢，我们需要进入教会的里面啊，在教会里面成长，在教会里面追求更加的认识主。有一天当耶稣基督来的时候，什么要被提呢？教会要被提。那如果你没有在教会的里面，那很危险啊，对不对？做基督徒不是躲在自己家里面做基督徒，做基督徒是在神的这个家中，神的教会的当中，彼此的建造一起来建造基督的身体。所以这个教会很要紧。首先我们先来看一段圣经好吗？如果你有圣经，手机也没有关系啊。在腓立比书第一章第三节，腓立比书第一章第三节。好，如果弟兄姊妹你有我读一节，你读一节好吗？第三节，我每逢想念你们，就感谢我的神，请。因为从头一天直到如今，你们是同心合意的兴旺福音，请。我为你们众人有这样的意念，原是应当的，因你们常在我心里。无论我是在捆锁之中，是辨明证实福音的时候，你们都与我一同得恩。我所祷告的，就是要你们的爱心在知识和各样的见识上多而又多，请。并靠着基督，并靠着耶稣基督结满了仁义的果子，叫荣耀称赞归于神。那这一段经文非常非常的宝贵。我们看到这个教会是一个保罗非常喜欢的教会，
我相信的是上帝非常喜悦的一个教会。教会呢有很多，譬如说在这个启示录里面，我们看到几个教会，七个教会。这七个教会当中有一些有很多很多的优点呢，像这个士美拿教会，像这个菲拉铁菲教会，这个教会呢有很多很多的优点，但是也有一些教会有优点也有缺点啊，好像这个以弗所教会、别加摩教会、推亚推拉教会、沙底教会啊，他们有一些优点，不过也有一些的缺点。那有一个教会是完全一无是处，是哪个教会？老底家教会，老底家教会完全没有优点了。所以我们看到有一些教会是神所喜悦的，有一些教会是神所要勉励他们的啊。所以求主帮助我们，让我们这个恩信教会、恩信基督教会在这个地方成立，我们能够成为一个神所喜悦的教会。阿们。也相信是必定是上帝所要赐福的教会。那么为什么腓立比教会它是一个神所喜悦的教会呢？在第三节这个地方，我每逢想念你们就感谢我的神，每逢为你们众人祈求的时候，常是欢欢喜喜的祈求。所以你看到呢，为什么这个教会是一个神所喜欢的教会？因为他们是在那个地方同心合意啊，同心合意，从第一天开始就在那个地方同心合意。所以弟兄姊妹们，同心合意非常非常的要紧。耶稣基督在要离开门徒往耶路撒冷去被钉十字架的时候，为门徒的祷告讲到合而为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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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连续的讲了四次合而为一，为门徒们的祷告。所以弟兄姊妹们，可见合而为一重不重要？太重要了。在教会的当中，这个同心合意太重要了。如果没有同心合意，很多时候这个神的功呢白做了，对不对？有人在那个地方做，旁边有人在批评，有人在拆毁，那这样怎么建立教会呢？所以同心合意非常非常的重要。以色列国几年的时候建国？1948建国。建国之后啊，他旁边都是回教徒啊，啊，这个埃及呢、约旦呢，在旁边很多很多，这些都是回教徒。当以色列建国之后呢，哇，这个在他们眼中看来是眼中钉啊，非怎么样要把这个国家把它给除掉，哇，所以到了后来他们发动了一个几日战争，六日战争。所以在这个六日战争当中啊，以色列失败还是胜利了？胜利了。弟兄姊妹，为什么你知道吗？因为他们非常非常的同心，非常的同心。虽然以色列这么小了，这么小的一个国家，不过他们非常的同心。他们的军人呢，听说他们的军人呢要到一个地方啊，就是马萨达。这个马萨达呢就在死海旁边，高大差不多100多公尺啊，南北呢大概差不多600公尺，东西大概差不多300公尺，一个好像孤岛那个地方，看起来像航空母舰的，非常的高。以前的希律曾在那个地方有他的行宫，后来主后七十年的时候，这个罗马就攻打耶路撒冷，结果他们就耶路撒冷城就失守了，他们就退到这个马萨达上面去。那罗马兵呢，不断的攻击，不断的攻击，结果到了最后啊，他们守不住了，就在一天晚上啊，在那个地方做什么事情呢？当罗马兵丁攻上去的时候，发现了960几个尸体，全部都自杀身亡，因为他们要守到底，他们不愿意死在敌人的手中，不愿意死在敌人的手中。后来有两个，听说有两个没有自杀逃出来的哈，所以把这个故事呢跟所有的人讲。以色列所有的军队、所有的军人，新生训练的时候到哪里去？到马萨达去看。所以马萨达是以色列的精神堡垒，告诉他们一件事情：
如果你们没有同心合意，将来的结局就是跟那些人一样，国家没了，什么都没有了。所以以色列军人到那个地方看到之后，哇，深深觉得震撼，想到他们的祖先呢，900多人在那个地方死亡，他们不敢忽略，所以他们的军人非常的同心，非常的合意，在那个地方守住他们的家园。所以弟兄姊妹们，其实我们今天教会也是一样，啊，刚才那个任牧师也提到，末世的时候，魔鬼撒旦好像吼叫的狮子啊，对不对？遍地游行，会攻击教会的。所以弟兄姊妹们，我们特别是恩信教会的弟兄姊妹们，我们这个同心合意很要紧 ，Amen。真的，当我们同心合意的时候，就能够兴旺福音了。第二个，在第五节，从头一天开始到如今，你们就同心合意。接下来第二件事情是什么？兴旺福音。一个教会的存在最主要的目的，就是为了传扬福音。所以，当一个教会如果他传扬福音的话，这个教会就永远就不会消失。如果一个教会不传福音了，很快的就没有了，因为它没有存在的必要。它存在不传福音，它存在做什么呢？对不对？我常常勉励我们台语堂的弟兄姊妹，因为我在台语堂侍奉，我说现在从台湾来的留学生非常的少，从台湾来的移民也非常的少，所以如果我们不传福音，我们很快会萎缩了，对不对？有的搬家到 LA 去了，有的搬家到天国去了，所以很快这个教会人越来越少了。所以我们一定要好好传福音，这个是非常非常的重要。一个教会如果遵行大使命的话，这个教会不会消失， Amen。 这个教会上帝一定会赐福的。第三个，在第九节，我所祷告的就是要你们在爱心和知识和各样的见识上多而又多。使徒保罗祷告为腓立比教的祷告要爱心怎么样？要充足啊，爱心充足。其实腓立比教会爱心已经很充足了，对不对？保罗出去宣教，腓立比教会都在这个金钱上支持他 support 他，腓立比教会已经很有爱心了。但是呢，仍然的这个使徒保罗仍然为他们的爱心充足祷告。为什么呢？因为爱心非常非常的重要。一个教会人家来到你这个地方啊，如果来了三个礼拜都没有人理你，对不对？也没有人打电话给你，也没有人关心你，你觉得这个教会真是没有爱心啊。听说有一个姐妹到一个大教会去，因为教会人多嘛，所以到那个地方大家都不认识她，在那个地方坐了三个月，坐了这么多次的礼拜，没有人去问过她。刚好那一天要走的时候，有一个人跑去问她说，你从那里来？我好像没有看过你。那后来呢，因着这个姐妹的关心，她就留下来了。所以弟兄姊妹们，我们教会如果有新来的人，对不对？要常常去关心，好不好？来到教会不要专找那些你所认识的人打招呼了，我们平常一定都认识的嘛，专找那个不认识的人打招呼，好不好？看到哪里有新的面孔，过去跟他握手，关心他，爱心充足。但是呢，爱心也要有智慧，爱心也要有智慧。有一个姐妹，她是单亲的啦，到教会去，人家老是问她说：“你这个家庭怎么样啊？你的孩子怎么样啊？”这是她的伤痛之处啊，对不对？这个是她的伤疤。每次到教会去，你就抠他的伤疤，在这个伤口上撒盐了。所以后来呢，他不想到教会去了，有压力。我的三哥是一个，因为他脾气不好，他没有受很好的教育，所以后来他就离婚了。那离婚之后呢，我们有个远房的亲戚，每次碰到他就说：“某某某啊，你的孩子怎么样了？你的太太怎么样了？你的家怎么样了？”哇！压力大得不得了，那个就是人家最怕去问他的事情，对不对？但是每次人家就问他这个事情。所以弟兄姊妹们，我们来到教会要有爱心，但是爱心要有什么？爱心要有智慧，你的关心不要带给人家压力啊。所以弟兄姊妹们，圣经上告诉我们说，你凡事要说造就人的好话，
叫听见的人怎么样得益处。在教会关心没有错，但是要讲一些对方所能够接受的关心的话。在教会里面最好关心的话是哪一句话你知道吗？问说弟兄姐妹有没有什么我可以为你祷告的。哇，这个最安全啊，对不对？这个最安全，有没有什么我可以为你祷告的。你不要问他你的婚姻怎么样呢、啊、哎呀你的工作怎么样，你一个月赚好多钱呢、啊、不需要去关心这个。你只要问他说有没有什么我可以为你祷告的弟兄，对不对？他如果愿意多讲的话，他会多讲几一些。他愿意多讲的话，他会把他的困难告诉你，你就为他祷告。所以第三个，求主帮助我们，让我们恩信基督教会是一个爱心充足并且蛮有智慧的一个教会。第四个，这个地方告诉我们，我所祷告的就是要你们在爱心和知识和各样的见识上多而又多。这是什么呢？这是一个灵性的成熟，在知识和各样的见识上。这个知识和各样的见识啊，它这个原文呢、啊，这个 epignosis 啊，这个字呢，不单只是代表宗教，还有道德上的知识啊。这个呢，也包括了我们在生活上各样的一个知识和见识。所以弟兄姊妹们，一个教会的这个灵命很要紧啊，我们要对神的认识，对不对？对真理的认识啊，对这个认识神的儿子耶稣基督，在各样的这个属灵的认识方面我们要成长。所以刚才我们任牧师也提到了，我们的牧师哈、陈信明牧师，他在神学院里面教神学，所以盼望呢也能够更多的来帮助我们弟兄姊妹们在灵性上更加的长大成熟。那弟兄姊妹，你知道为什么哥林多教会有很多问题？为什么？因为保罗说你们只能够吃奶不能够吃干粮，表示那个教会是很幼小的，灵命是很弱小的。所以灵命弱小的话，教会的问题就非常的多。所以弟兄姊妹们，这个教会的灵性非常非常的重要。如果教会里面大家弟兄姊妹的灵性都非常的成熟，非常的长大成熟，满有耶稣基督长成的身量，就怕是我们碰到困难也不会草率的决定一些事情，对不对？我们大家同心合意的祷告，彼此相爱，在这个真理的里面呢，我们来寻求神的心意。所以弟兄姊妹们，灵性的成熟非常非常的重要。如果我们的质啊，我们的品质，我们的这个 quality 不断的成长的话，请问这个量会不会成长？会啊。 quality 长的话，这个 quantity 也会成长。那如果只有这个值不长，只有量长，那个叫什么？那叫虚胖。值没有长，量不断的长，那叫虚胖，那个是很危险的。所以我们不但是值长，我们量也要长啊，这个很重要。那刚才呢，我们任牧师也提到说，要在这个神的话语上要怎么样，向下扎根嘛，对不对？在神的话语上向下扎根，让你的灵性更加的长大成熟。第五个，在第十一节啊，并靠着耶稣基督结满了仁义的果子啊，然后叫荣耀称赞归于神。刚才讲了，向下扎根的话，向上就能够结果，有这个结满了仁义的果子。刚才任牧师也提到说，果子有哪些，还记得吗？听过就忘。提到这个果子啊，我是这样把它归类的哈，我觉得果子呢有三种的哈，一个是生命的果子，刚才提到了仁爱、喜乐、和平、忍耐、恩慈、良善、信实、温柔、节制，圣灵的果子。如果我们的灵命成长的话，这个果子就会越来越加的丰富。第二个是福音的果子，保罗出去传福音，彼得出去传福音，2000人信主，3000人信主，这个是福音的果子。第三个是这个做工的果效，做工的果子，为主做工啊，多为主做工，
为主做工就不落空，啊，你的劳苦都不是徒然的。所以盼望我们这个教会恩信基督教会呢，我们也能够有这个生命的果子，能够多结福音的果子，啊，多做主工的果子。那这样的话，有一天我们会被神所称赞，啊，是一个非常非常蒙他所喜悦的教会。所以用这段经文跟每一位弟兄姊妹，也跟恩信基督教会的每一位弟兄姊妹来彼此的勉励哈。为什么腓立比教会是一个神所喜悦的教会？第一个是什么？同心合意。第二个呢？兴旺福音。第三个呢？爱心充足。第四个，灵命成熟。第五个是什么？结满果子。所以愿上帝赐福你们教会，让你们教会能够成为一个神所喜悦的教会，也是一个结实累累的教会。我们一起低头来祷告。天父，我们感谢赞美你，因为教会是那充满万有者所充满的。主啊，教会就是神的国度在地上的一个代表。主，我们谢谢你今天恩信教会在这个地方，他们把这个教会奉献给你。主，就求你来赐福这个教会，让这个教会的弟兄姊妹们都能够同心合意的来为主兴旺福音，让他们能够在爱心和知识上能够多而又多，可以为主多结果子，好让主的名在这个教会得着你当得的荣耀。谢谢你听我们同心合意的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祈求， Amen。 愿上帝祝福你们。谢谢张牧师给我们的勉励和信息，我们大家起立，我们一起来用你的信实广大，我们来回应神在我们当中赐下的话语。我们知道上帝是伟大的神，我们让歌声充满这殿，让神的荣耀也因此而充满这里。我们一起来唱你的信实广大。
完站立，我们请李克强牧师为我们祝福。我们的天父，愿这殿成为彰显你恩典与荣耀的殿，罪人在此找到救主耶稣基督，病人得到医治，受伤的得安慰，疲倦的得复苏，忧虑的得着喜悦，绝望的得着希望。 Oh Heavenly Father, may this building be a place where your children revere your grace and glory. May this building be a place where sinnersFind their Savior Jesus Christ. May this building be a place where the sick are healed, the wounded receive comfort, the weary are revived, the depressed are filled with joy, and the hopeless find hope. 愿这殿充满以心灵诚实的敬拜者，愿这殿充满圣徒的祷告，愿恩信教会的弟兄姊妹在这得喂养、栽培、成长、茁壮、开花结果，愿神的爱与恩典在圣灵的引导与大能下，从这殿满溢到世界的各角落。 May this building have worshippers who worship in spirit and truth and are filled with prayers. May the brothers and sisters of FCCC be filled and equipped to bear fruit. May the love and grace of GodOverflow from this place to every corner of the world under the guidance and power of the Holy Spirit. 愿耶和华赐福给你，保护你；愿耶和华使他脸脸光照你，赐恩给你；愿耶和华向你扬脸，赐你平安。The Lord bless you and keep you. The Lord make His face shine upon you and be gracious to you. The Lord turn His face toward you and give you peace. In Jesus Christ's name.Amen. 请坐。很感谢神，让我们算是完成了我们的献殿礼啊。接下来我要花点时间来介绍今天来的来宾啊，因为可能我刚刚开始的时候呢，提醒了我们的所有同工说今天时间要守时，结果没想到他们太守时了我们已经提早15分钟，不，其实18分钟结束所以呢，大家真的是非常同心非常同心。那我要呢花点时间来介绍那我们一个一个教会来那我如果讲到哪一个教会，就请你站起来，整个教会都站起来。然后呢，我们要特别的来介绍你们教会的牧师跟长老那其他的人，如果你觉得你有必要被人家知道的话，也可以我们呢我们都是开放的好，我想最重要的还是我们的母堂因为我们恩信基督教会是由主恩堂职堂出来，我们在2年前我们独立了在6月15号的时候独立，所以呢，我们要特别感恩，就是。我们的母堂在过去的我们独立之前的5、6年的当中呢，支持我们，鼓励我们让很多同工来跟我们一起在这里来服侍。所以请主恩堂的弟兄姐妹都站起来，包括我们的牧者长老都站起来好吗？好先不要坐下，先不要坐下 OK please remain stand我们刚刚给我们信息的是张牧师，是主恩堂的台语堂的牧师，然后 Portion 是英文堂的牧师然后后面有陈子良长老陈子良长老跟他的夫人还有杨志毅长老跟他的夫人还有后面是不是有黄远年在哪里黄远年长老还有西西黄长老跟夫人都在我们的当中还有还有其他的，还有长老吗？还有牧师吗？还有其实全部都是贵宾因为我看比如说是五伯母在我们当中他我不知道他为什么要坐在这边五伯母差点不认识了五伯母的伍如亮
啊，吴如亮夫妇啊，那、啊、张汝英夫妇哈、啊，然后啊这个啊梁啊梁兄啊跟他的女儿 Vivian 啊，啊还有一些我不认识哈、啊，姚兄姚嫂啊，哦对啊刘师母哈、啊，因为躲在这个啊不是你躲，是我没有看到，啊啊师母可能那个。啊，刘牧师今天啊、可能不方便来，是不是哈？那、啊、我们也真是非常感恩啊，这个啊刘师母在我们当中，还有吗？啊，哦，还有吴波波在后面哈，吴波波在后面，啊，那其他其实我大部分都认识了哈，啊，还有呢，我要特别介绍就是啊姚永成弟兄哈，他在这里哈有很多。都是他的这个手笔、啊、我们非常感恩他在我们当中啊所做的一切。好啊，我如果没有介绍到你的名字的，不是你不重要，是实在是今天来宾太多了哦、啊。这个马如阳夫妇啊，还有沙之伟跟天明他们今天帮我们要做这个照相跟 video 啊，这些都是太重要的啊，太重要。好，那、啊、我们请坐哈、啊，我们请坐。啊、接下来呢，我不是要介绍下一个、啊、其他的教会，是要介绍我们自己的教会、啊、因为我们自己教会的弟兄姐妹、啊、花了很多很多时间，我觉得、啊、如果没有他们，我们今天不可能在、啊、我们、啊、这么短的时间内我们就能够献堂、啊、所以我们请恩信基督教会的弟兄姐妹都站起来好吗？还有楼上啊，楼上。好，好，请坐。我自己教会的弟兄姐妹，我就不一一的讲，因为我怕啊、有讲到没讲到了，我以后的时间就不太好过。还有呢，我们今天没有英文翻译啊，我最担心的是 portion 啊，结果没想到我讲笑话他都听到啊，他都听懂，所以他不需要翻译啊。好，那下一个教会呢，我们啊，我看大概啊，有一些的教会我不知道是一起来的还是分开的哈啊，我们请那个北泽西华人教会的好吗？北泽西华人教会的有几个啊？有几位呢？哦。请坐，请坐。好，我们还是要把我们的兄弟放在啊、这前面哈。我们请这个啊、这个在历史教会的弟兄姐妹一起啊、请站起来。这是我们主恩堂的第一个啊、主堂教会啊。对，吴长老在后面，夏长老啊、孟俊牧师，还有啊、潘仁龙啊、弟兄，他其实是我们这一次。我们啊，过堂的这个陈胜玄的律师哈、啊，他给我们做了很大很大的帮忙，好，我们非常感谢。好，请坐。再来就是宣恩堂，宣恩堂的弟兄姐妹请站起来，我们有两位牧师在这里。很抱歉啊，我跟他们教会只有跟牧师有联系啊，跟弟兄姐妹没有联系，所以我没有向他们偷羊的嫌疑。好，那接下来还有哪一个教会的呢？哦，还有，哦，对，以马内利教会是只有穆斯兰。哦，还有啊、洪弟兄在后面哈，啊，好，谢谢。还有 Mosspen 的弟兄姐妹 ，Mosspen 的教会的弟兄姐妹，以前叫 Mosspen， 现在不知道，现在应该叫啊昆坦的教会，啊。侯牧师哈、啊，侯牧师在我们当中，还有是不是还有啊 ？Thomas 走了吗？哦、啊、，Thomas 先离开了啊 ，Thomas 先离开了。还有我没有介绍到的，你是从不同教会的，刚刚没有啊？使者啊啊！这样好了，我们接下来的刚才没有介绍到的，哦哦哦，有一个特别的主，因为今天是感恩节，我们家也要聚会啊，所以我们啊、用我的私心哈、啊，我们的家人哈、啊，请大家都站起来哈、啊。
他们从不同的地方来啊，从不同的地方来。啊，这上面还有两位，是我女儿跟我的女婿，这是我的大哥，这是我妈妈，后面是我的五哥、五嫂，还有他们的孩子，这是我的三哥，啊，跟他的女儿。好，我们，好，请坐，请坐。好，还没有介绍到的，刚刚没有站起来的，请站起来，好吗？刚刚没有介绍到，请站起来，请站起来，请站起来。还有，没有哈？哦，我们呢，我要特别介绍这几位是我们的学院哈，就是迦南圣经学院的的同学跟老师们哈，牧长们啊，所以有这个邱牧师，有侯牧师啊，在我们当中，这三位我就不认识了啊。哦啊，史弟兄的亲戚啊，他们今天的家人也很多。好好，谢谢啊，请坐，请坐。好，那我们呢，难得的哈，从各地来在这里，我们有一个聚会的时间，所以接下来呢，我就要非常的重要的事情，就是我们预备很久的点心就是要上场，但是我们不是在这边吃哈，我们。教会这次的现场不只是把现在你们在做这个建筑物献在神的面前，我们还有两个建筑物啊，还有两个建筑物啊，所以等一下我们要去一个我们称为副堂的地方去享用点心希望大家都不要走啊，我们点心非常丰富，我也没有办法一一的讲，因为我不太会讲这个 menu 那听说非常丰富，丰富到连蛋糕都有两个而且蛮大的蛋糕，他们说要我写字，我今天早上还没有机会去写，我不知道是不是应该要写已经写好了而且这都是我们自己做的我们是自己做的，我们的弟兄姐妹非常能干今天的点心基本上都是homemade 都是自己亲手做的，所以请大家等一下不要先离开我们可以到副堂去，因为时间很多时间很多，我知道你们还有很多的家人在等着你们，所以我们才用早上的时间，我们预计是十一点半以前一定要结束，所谓结束就是连点心都结束所以你们就可以回去跟家人一起吃午餐或者吃晚餐都没有问题还有一个你知道电视广告常常在卖东西讲的很多很好的，后面还有对不对而且不用加钱就是我们会有一个礼物，这个礼物呢我今天没有把 picture 放在这里但是这样更好，因为让你们有一个期待的心去那边每一个人都可以拿到一个礼物一个礼物，一个特别的礼物是我们特别设计要给你们的让你们拿了之后回去可以使用，而且当你们使用的时候可以记得恩信基督教会，为恩信基督教会祷告那我们呢很希望借着这次的现场典礼，我们在主里面我们彼此纪念我们今天的聚会就到此结束，我们一起来低头祷告。主，我们感谢你，我们真是用欢喜快乐的心情来到你面前，我们不但把这个殿献在你面前，我们也把我们弟兄姐妹彼此的交谊真的是献上我们的感恩。主啊，那我们在这一段的时间里面，主啊，我们能够真的是更多的彼此认识，更知道我们彼此教会的需要。主，让我们不止牧者长老，我们弟兄姐妹，我们平常在各个不同的教会服侍你，然而今天你把我们聚在这里的时候，让我们能够畅谈你在我们每一个人身上的恩典让我们借着在吃点心的时候我们真的是能够有更好的在主里面的交通。主，我们把以下这段的时间恭敬仰望在你的手中，这样祷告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阿们。好，我们彼此问安好吗？我们彼此问安，然后我们就可以往外面走那听我们的招待的的指示你们可以走到副堂去。